哎，你俩今日做的就这么远啊？这菜不错呀，味道不错。吵架了？天天吃，这味道还真是一点荤腥都不见。那也至少得有一个人的签名，吃完你得赶紧补上。你告诉他，一会儿我要去巡街，让他补。好。啊，韩公子，你说给他听，我不识前文，我不签。哦，他不……你告诉他，不识前文也可以找个闲人去帮他。你跟他说，巡街不急于议事。我乐意巡街。巡街可以找旁人带你啊。谁啊？你去啊？你让我去，我偏不去。我去巡街。我有事，替我告假。我得罪谁了我？